家族的遗传让我特别能省钱。大学毕业之后我就去北漂了，去之前订了个房子，中介说这个位置挺好的，离地铁挺近的。我去了一看，离地铁挺近的，离地铁站挺远的。而且那个厨房也漏水，做什么菜都有汤。最受不了的是，那个隔音真的太差了。有时候我对象矫情，非得听个睡前故事，我好不容易讲故事哄他睡着了，就听见隔壁大哥问：“然后呢？”挣钱嘛，其实很容易的，能吃苦就行了。但是挣钱太难了。那个时候我还是机械工程师，有一次由于我的图纸错误，公司损失了大约4万块钱。但是我们公司还挺好的，也没有开除我，先让我把钱还上。